如果问你当初为什么会换成 Edge 浏览器，相信很多人的答案都会是集锦功能。但现在仍然有不少人认为它就仅仅是一个带注释功能的收藏夹，完全不觉得它有什么用处，更不知道如何将它应用到平时的工作和学习中去。那今天小周就结合自己的使用经验，给大家分享一下集锦功能究竟怎么用，我们又如何更加高效的来使用它。当我们正在完成一个项目或作业时，就经常需要浏览网页来搜集很多的资料。那之前如果是使用收藏夹的话，就只能是将整个网页收藏下来。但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可能只想收藏其中某一段有用的信息。那使用集锦功能就会有很多种收藏方式，你可以将其中的某一段话拖拽进集锦收藏起来，这样今后需要用的时候，只要右键拷贝一下，或者一次性拷贝多个，然后粘贴到文档中来就可以了。并且每段文本都附带了一个原文链接，非常方便我们随时去查阅原文。而当我们点击这个卡片时，它会打开网页，然后直接定位到该段文字所显示的位置，不用像之前使用收藏夹那样，每次都得点开网页，然后再重新去寻找这段文字，非常麻烦。那在使用收藏夹搜集素材时，我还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，就是因为在收藏下来时，默认都是会以网站名称显示的，所以即便我收藏了之后，也很容易忘记当时是为什么要收藏这个网站。那自从使用集锦功能后，就方便了很多。当我收藏网址时，是会以缩略图卡片的形式展现的，这能更加直白地显示网页内容，并且我可以将网页中某张重要的图片收藏进集锦，这样之后我只要看到这张图片，就能帮助自己想起收藏的这个网页里主要是哪方面的内容。然后根据我的使用经验，一般如果一篇文章我需要收藏很多段内容，我就还是会选择直接收藏网页，然后添加下注释，提示下这篇文章主要是可以获取哪方面的内容，方便之后需要找资料的时候能快速查找到。另外如果搭配使用上 Super Symbol Highlighter 这款扩展插件就更方便了，安装上之后，我在预览的时候就可以像标记 PDF 一样去标记网页上的内容，只要我不刷新网页，每次再打开时都可以快速定位到这些标记的重点内容。那除了用于搜集素材，集锦功能对我来说还有一个稍后再读的用途。比如当前我打开了一组网页，但还没来得及看，就要临时去处理一个别的事情，此时我就可以按住 Shift 键多选，将所有标签页添加到新集锦。等之后空闲的时候，我只要一键打开就可以继续浏览了。并且集锦中的内容也可以同步到手机等其他设备上去，平时用起来还是非常方便的。看到这里，相信很多人已经明白集锦功能具体是怎么用的了。个人觉得集锦功能并不像很多人说的那样，只是一个加了注释功能的高级收藏夹，我更倾向于将它理解为是一个网络笔记本。我们可以在这里搜集素材，整理想法和灵感，甚至去记录一些笔记。每个项目都可以新建一个集锦，这样无需破坏收藏夹原有的收藏逻辑，就能同时管理多个项目了。如果你是职场人士，它能更加高效地帮你完成项目调研、内容创作、创意收集等等的工作；而如果你是一名学生，它可以更加高效地帮你完成课题研究、文献阅读、考试复习等等的学习任务。总之，如果我们用好这个功能，还是能非常大程度上提升日常工作生产力的。那上面说了它这么多的用处，其实我目前对它的功能还是有一点小遗憾的。第一就是它没有搜索功能，当我收藏了一大堆资料时，就要一个个的往下翻，非常不方便查找。第二是无法进行编辑分类，收藏的内容多了就会非常凌乱。我目前是使用新建变清的方式去起到一些分组的作用。第三是无法将卡片置顶或快速移动到最上层，当我们将文本、图片、网址添加到集锦时，都是会默认显示在最下方的。然后重新打开浏览器时，每次都得切换一下排序方式。如果你想将其中的一张卡片移动到最上面去，得一直这样往上拖，实在是太麻烦了。好的，以上就是我关于集锦功能的全部分享了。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用，还请多多点赞、收藏、转发下哦。我是小周，今后我会分享更多关于浏览器的使用技巧。我们下期干货视频不见不散啦！